Platinum Bridge.舰长完成了本周的工作，辛苦了。那个，知道了，甜菜汤做好了。太好了，最喜欢布罗尼亚姐姐了。
Thank you.
不会再重蹈覆辙。哎，到我了。祈祷，为时已晚。于痛苦中洗礼心智，命运早已投下阴影，我也只是亦步亦趋。
的。让我带队，你认真的？逃跑可是咱最擅长的事情之一。一、二、啊、嗨，可以，小心，天上要掉猫喽！快开枪，来个炸弹！一、二、嗨，走，耶耶，罐头，快开枪，别怕，上罐头。天上要掉猫喽！嗨，快开枪！嘿，走，呀，呀，上罐头！别急，嗨，呀！啊，你挡住镜头了，罐头。我不会再重蹈覆辙。看吧，您未来的图景，我将在此全数实现。并听你结局的余音，于此消逝，上前受戒，敬服于万般注定。裁决的微光已然降下。请将身心交付于我，聆听你结局的余音，于此消逝。啊！呀呀呀！过来！来个炸弹！去吧，罐头，砸扁他们！快开枪！嗨！救罐头！来个炸弹！吼！一、二、连击！吼！嗨！走！呀！凡事皆有定期，请允许我为您定策。从痛苦中洗礼心智，醒觉吧，上前受戒。幸福于万般注定，命运早已投下阴影，我也只是亦步亦趋。
Thank you.
是我。哎呀，这不是同住一栋房子的各位高龄吗？这是梅比乌斯，年龄不详的大学教授，合成生物学讲师，闭门不出三人组其二，实验室和学生都交给助教克莱因打理。要不是因为这片海域的生物种类丰富，是个免费采集样本兼休假的好机会，我才不会接受那种可疑的邀请呢。嗯，我明白，眼前有免费的东西，就会忍不住想要伸手呢。我竟然被区区帕朵菲利斯当成了同类吗？教授，那正好，你和我们一起走吧。那倒不用了。啊，那你想自己一个人找出路吗？就凭你这身板，哼，别傻了。傻的人是你们，到现在还没有理解这场游戏的规则。
舰长完成了本周的工作，辛苦了。漂浮着的姐姐都比希尔高了，希尔也长大了。